Hello, Yoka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张亮颖。第一次接触 NARS， 我大概记得啊，应该是在2008-09年的样子，应该是在香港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在香港买东西的话，可能会是在海港城。我猜了，因为我太久了，我不是太记得。2007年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在拍我第二张中文专辑的封面，跑到香港去。然后那一次是第一次买 NARS 的，是因为我最早是看存彩，然后我就看到那个金色和银色的亮片的一个闪闪的眼影的一个高光，然后我觉得挺好玩的，我就买回来，后来演出的时候也经常有用。应该是两个一起，一个是眼影的那个 bling bling 的，然后是存彩。先吃，然后休息几天不上火了就好了。基本上就没有办法，我觉得音乐给我的是一种快乐，美食给我的是一种快乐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快乐本身，所以不管是音乐还是食物都是给我带来感觉的东西。最近可能因为之前觉得自己长胖了一点吧，好像也不止一点。然后最近开始就是比较喜欢跑步，然后做一些非器械类的运动，就纯粹的有氧之类的，就是很想要坚持下去。但因为我们行程特别像今天这种，我昨天晚上其实就睡了一个小时，然后早上去机场的时候觉得整个人是恍惚的。我说本来早上给自己上了一个再多提前半小时的闹钟，想要说早上起来先把步跑了，后来想想就睡半个小时怕不行。就算了。但我觉得跑了一段时间之后，觉得整个人的身体状况会感觉好很多，所以就想要坚持下去。我觉得先带个粉色的这个眼影盒吧，因为给嫦娥姐姐带一个。我觉得她的少女心，她肯定会喜欢这种粉粉的样子。我觉得去月球一定要给嫦娥姐姐带个见面礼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我比较容易嘴唇比较容易干，我肯定要带一个润唇膏。哦，带个可以听音乐的东西吧，我觉得要不太寂寞了。刚刚说了另外一首歌，我是不是要另外找一首啊？给我几秒钟啊。好，我想到了，最近发了一首新歌，是属于甜甜的，因为我觉得他现在的这一个限量的系列是粉色嘛，非常少女心。最近有一首歌就是很少女心的一首歌。只需这官方，我不许你不爱我，不撞南墙就撞你，只有甜甜宠我才有资格管我，我最好比我好的你都看不见。其实出道的第一年就演了音乐剧，我有点怕怕的，因为同时在舞台上面除了唱还要注意表演，这一块不是我的强项，而且我是一个超级容易笑场的人，所以可能不是太有办法往影视方面去发展。然后就是音专实体的话，这个问题等到发的时候再给大家解答吧。希望大家开学了，假期已经过去了，所以小朋友们要收心了，要好好学习。然后就是不是节假日啊，然后没有空的时候就不用来看我了，就是好好读书。然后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以后找到一个好的工作，赚很多很多的钱，然后就过来包好多好多我的碟，然后看了很多我的演唱会，一次打包够。就刚刚的歌词吧。只需走关房后，不许你不爱我。下句是啥？不撞南墙就撞你。只有天天宠我，才有资格管我。我最好比我好的都看不到。